叶星云和安云已经霸屏好一阵子了，最近剧情终于出现新的转折，周康出现了。一群魔人长老正在追杀周康。我们都知道哈，周康之前在青羽世家修炼的时候，很是照顾江毅，两人还结为了异姓兄弟。叶星云取代江毅后，虽然对周康没什么感情，不过却被周康的维护所感动。周康离开青羽世家后，两人从此失去联系。安云一眼看出周康身手不凡，阻拦了叶星云要上前帮忙的行为。周康居然使出了无相仙印，传说中无人可以成功修炼的无相仙印，这令叶星云非常惊讶。周康在赶往宁城的途中，叶星云派出天元神宗两大长老去试探他的实力。当时周康的反应完全像一个毫无武力的人。此时周康落单被魔人追杀，却能使用如此高深的功法，不得不让人感叹周康一直隐藏得很好。安云察觉到有更大的危险正在向周康靠近，于是两人还是出手救下了周康。叶星云的身法和速度同样也令周康惊讶。他离开青羽世家的时候，叶星云才刚刚突破2重天修为，再次见面时他的实力已经接近7重天。大风不得不感慨，这两位都隐瞒了真实的实力，还互相试探，多少有点塑料兄弟情啊。叶星云对过往只字不提，只是说遇到了一位高人指点。周康待在青羽世家时体弱多病，不适合习武，离开青羽世家后就习得了无相仙印。对此周康也表示，正是因为体弱才会修习无相仙印，因为一些机缘巧合才使得功法大成。周康告诉叶星云，身为皇族中人，他有不得已的苦衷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周康的话可信吗？叶星云和周康的友情是真的吗？记得在评论区给大风留言哈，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